上次菜一张是，我去了。菜回来的好吗？大家好，我是悟空，今天带着老婆和孩子过了天水寺接小姨子，接上以后去这个丈母娘家。丈母娘答应说是做这个散饭，所以说午饭都没有吃，专门等着吃这一顿散饭，而且是柴火散饭，这是咱们甘肃的特色。马上就出发。小姨子的东西太多了。到了，看一下，咱这一会儿也不磨蹭了，起火烧水做散饭。洗干净，下散饭最好。门前的黄河水呀，洗过那光脚丫；午后的胡杨梁，玩过那过家家。青春过了千年，依旧吱呀呀，就像爷爷讲的故事不会停下。甘肃老家，我的甘肃老家，平平凡凡的日子，总有那牵牵挂挂，将你的心揉成了七连的鸳鸯。梦里百思又回到大漠的安家。老远才躲到底下，就是我们打的老远把它都在看嘛。我是原来就好像因为那个俺们这边是有的，到这有点晒了嘛。我那个让我自己下来说的。收了春花，庄稼在一场，就像奶奶那里写的密密麻麻。甘肃老家，我的甘肃老家，山山水水的归程，还没有坑坑洼洼，心里的话给了回天的琵琶。哎呀，磨坏了！这一桌子菜呀，丈母娘做的刚刚的，有没有人想吃？来一锅的酸菜，没。胡萝卜。加这一刀。亲哥哥，吃散饭这样子吃。油泼辣子，陕西八大怪，油泼辣子一道菜。胡萝卜。你这现在做吗？在你锅店做下的泡菜吗？等一大堆给他。
不要热嘛。你都不要上心。这个柴火炒的这个土豆丝啊，不粘锅，而且不着，不用放太多油，也不用泡水，把这个淀粉都泡掉，这样一炒呀，相当好吃。哎呀，吃点贵的啊，我的。这个绿萝卜呀，只有这样吃才好吃，放任何调料都是糟蹋。嗯。到了天气热，忙过来他就打仗。这有点啥个是吧？有点这个啥？哦，把这长得爽。又甜又脆，哎呀。这不要，吃的不大，行。或者是让我那不爽，我加了嘛。好的，我过了。饭吃菜就不让吃了。我来姐姐，你还看说了？一包的，退烧的有点，咱吃它的嘛，吃它的嘛。你说啥？我给你加，好的，在哪里啊？就是吃，不管怎么吃这个散饭呀，是要讲究技巧的，转着这个碗吃，因为碗边上的呀是先凉下来的。我有的孩子不是，我姐姐又不是亲嘛，就这两天下土球了，我还准备家门上啊，洗菜煮的。还吃，你家要吃啥？内行。我把这个吃算了啊。2颗。你看了吗？都。这一道吃咋吃啊？叫一下吃多。肚子吃饱了，这个嘴还没有吃饱，嘴还馋。我要聊这个。你吃的什么？不是啊。你去是吧？那个不多时候还有那到了叫菜。你管我这个的，还要。这不多不是呢。啊。哎呀，咱自己吃饱喝足了，给别人让位置。吃的太饱了，这得扶着墙从这个厨房往出来走。慢点，慢点。一顿饭呀，吃了2个小时，好几个人忙活了大半天。这个玉米面也属于粗粮，多吃利于健康。散饭也是咱们西北的一道特色的美食。现在呀，许多这个小孩子和这些年轻人呀都不喜欢吃。其实啊，这个散饭可以搭配许多道菜，吃起来相当美味。咱们啊应该把它传承下去。大家认为有没有必要？包括一些在外地上班的朋友啊，想起咱们天水老家，想起来的呀就是散饭，包括这个面皮呀、瓜瓜呀、凉风呀这些东西，对不对？在这里澄清一个问题，前2天吧，看见有网友给我留言，因为呢我每吃过一个地方呀，这个东西都会比较好，把地址告诉大家。然后这个网友留言说是你是不是很缺钱？说句实在话，我相当缺钱，谁不缺钱？对不对？但是啊，实事求是的给大家讲，这个不是广告。另外啊，咱也没有收人家任何一分广告费，包括每次吃饭都是咱自掏腰包。只有啊极个别的那些老板认为咱的视频对他可以起到一种宣传推广的作用，很大气的坚决的不收。当然这些人啊是极个别的，这个呀咱得承认。但是大部分都是咱们自掏腰包的。最后啊，大家对于这个散饭有没有其他的这些配菜可以搭配一起来吃？包括这个散饭的做法、口味，每一个地方呀可能都不同。你像咱们甘肃啊、天水和这个甘谷、定西这些地方呀都不一样。欢迎大家啊在下方评论留言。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希望视频前的朋友多多转发、评论、点赞，谢谢大家，再见。